美国商会会长兼首席执行官克拉克、美国前贸易代表施瓦布等率团于2月27号到29号访华。国务院总理李强28号在北京会见访华团。李强指出，加强经贸合作对两国是双赢，搞脱钩断链、小院高墙不符合双方根本利益。李强表示，今年是中美建交45周年，中方愿同美方一道落实好两国元首重要共识，推动两国关系健康稳定发展。中美经济高度互补，利益深度融合，加强经贸合作对两国是双赢，搞脱钩断链、小院高墙不符合双方的根本利益。中国正在全面推进中国式现代化，欢迎美国企业继续投资中国，深耕中国市场，共同分享发展机遇。希望美国商会和企业家们继续发挥桥梁作用，促进两国更多的沟通交流和相互理解。克拉克表示，美中关系极为重要，两国脱钩不是可行选项。美国商会愿发挥桥梁作用，为深化美中经贸关系和互利合作做出努力，推动美中关系稳定发展。中国贸促会新闻发言人杨帆28号在例行新闻发布会上介绍称，应中国贸促会邀请，美国商会会长兼首席执行官苏珊娜·克拉克、美国前贸易代表苏珊·施瓦布等率团于2月27号到29号访华。访问期间，代表团同在美华资企业及有关行业协会举行了座谈。此访旨在推动中美两国企业界合作，了解中国经济发展及营商环境的最新情况。这也再一次证明了美国工商界对中国市场的高度重视和持续关注。美国商会在行前的声明中则称，预计克拉克在此访期间将与中方官员、当地商界领袖以及美国企业高管代表等会晤。在克拉克来华前，1月17号，中国驻美国大使谢峰同他进行了会见，双方就加强美中经贸合作等进行了深入交流。已有100年历史的美国商会是全美最大的商业组织，成员包括大型跨国企业、中小企业、地方商会和行业组织，多年来一直代表广大美国企业的利益发声。去年5月，美国商会曾呼吁美国政府不要将与中国的所有经济互动都视为威胁。克拉克当时在华盛顿的一次演讲中说，中美之间仍存在很多商机，我们有能力也应该富有成效地参与其中。I think all of us want an outcome where the world's two biggest economies can coexist in a way that isn't defined by some zero-sum metric. We can't take a blunt approach to China like decoupling. If we treat every economic interaction as a risk, we will lose focus on those that really truly pose a threat.深圳卫视注意到，美国商会代表团这次访华的规格很高，多位美国前政府官员随行，包括小布什执政期间曾担任美国贸易代表的苏珊·施瓦布。施瓦布对中国事务相当熟悉，任内曾解决过中美之间多起的贸易纠纷，为两国企业的贸易往来做出了一定贡献。早在2008年，施瓦布上任后仅3个月就启动了他首次的访华之旅，并通过媒体表达了他对中美贸易的务实态度。不少美媒认为，施瓦布这次陪同克拉克访华，凸显了美方希望进一步推动中美经贸关系的意图。彭博社称，此次访问是世界上2个最大经济体之间关系改善的最新迹象。路透社表示，美国和中国在贸易政策等问题上存在分歧。美国商会代表团此次访问，正是两国在经历了几年来最紧张的关系之后，逐渐恢复接触之际。新加坡联合早报则认为，作为代表美国商界利益的最大游说团体，美国商会会长此次率团访华并与中国官员会面，是两国政商界增强交流的表现。外界注意到，近几个月以来，中美经贸高层沟通频密。中国商务部长王文涛本周在阿联酋阿布扎比举办的世贸组织第13届部长级会议期间，也与美国贸易代表戴琪会见，双方就彼此关心的多双边经贸议题等进行了专业深入的交流。值得一提的是，据美国彭博社报道，当地时间2月27号，在美国商务部以国家安全为由，把中国福建省晋华集成电路有限公司列入黑名单5年多后，美国旧金山地区法官马克辛·切斯尼在没有陪审团参与审理的情况下裁定，这家中国公司无罪，不存在经济间谍活动。针对该公司的其他刑事指控不成立。此前，美国司法部指控福建省晋华集成电路有限公司窃取美国芯片制造商美光科技公司机密。
彭博社评论声称，这一裁决标志着美国司法部打击中国窃取知识产权的行动受挫。2月28号，福建省晋华集成电路有限公司发表声明称，晋华公司一直依法经营，尊重知识产权。公司在美刑事案件经法庭审理，所有指控罪名都不成立。我们对判决表示欢迎。俄乌冲突进入第3年，依旧僵局难破。连日来，俄乌双方继续激烈交火，而中国政府欧亚事务特别代表李辉将从3月2号起访问俄罗斯、欧盟总部、波兰、乌克兰、德国和法国，就推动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开展第2轮穿梭外交。乌克兰方面27号称，几天激烈交火后，乌军已从阿夫杰耶夫卡方向的塞维尔内和斯特波维2个村庄撤出。俄军在战斗中损失惨重，乌军已经巩固了新防御阵地。而俄国防部则称，俄军已经夺取塞维尔内，占据更为有利防线和阵地，并在其他3个地点附近打击乌军有生力量和装备。俄国防部还发布了一段视频，显示乌克兰军队在逃离时丢弃西方制造的武器装备，并遭到俄军追击。乌克兰空军还发布消息称，摧毁了俄军来袭的10架攻击型无人机。俄罗斯方面也不甘示弱，说击毁了1架乌克兰无人机。前线战事焦灼，为缓解弹药饥渴，乌总统泽连斯基四处奔走求援。法国总统马克龙说，不排除向乌克兰派兵可能性。欧洲多国则是轮番拒绝。当地时间27号，法国外长塞鲁尔内又出面解释称，向乌克兰派兵并不意味直接参加作战，而是以新的方式向乌方提供支持，比如在乌克兰执行扫雷、网络防御和武器制造任务。马克龙也强调，乌克兰危机升级之初，西方有些国家称绝不向乌克兰提供坦克、飞机或远程导弹，但后来立场改变。马克龙称，这些国家如今同样表示绝不向乌克兰派兵，但可能6到12个月后又会改变。另据美联社28号报道，美国财政部长耶伦日前在巴西圣保罗出席20国集团财长会议时表示，7国集团近期需要联合起来，将扣押的俄罗斯冻结资产转移给乌克兰，以支援乌克兰对抗俄罗斯和长期重建的费用。欧盟委员会主席冯德莱恩也表示，欧盟应该考虑使用被冻结俄罗斯资产所产生的收益，来为乌克兰购买武器装备。It is time to start a conversation about using the windfall profits of frozen Russian assets to jointly purchase military equipment for Ukraine. There could be no stronger symbol and no greater use for that money than to make Ukraine and all of Europe a safer place to live.冯德莱恩上周就曾透露，欧盟已经启动相关法律程序，确保被冻结的俄资产收益不属于俄罗斯。俄乌冲突爆发后，欧盟7国集团和澳大利亚冻结了价值大约2600亿欧元的俄罗斯央行资产，其中2/3以上被冻结在欧盟。自去年以来，西方政界人士一直在主张利用被冻结俄罗斯的资产来援助乌克兰，但在具体方式上存在分歧。俄罗斯财长西卢阿诺夫警告，如果此举被落实，西方只会损害自身。俄方也冻结了足够多的金融资产和外国投资者对俄有价值证券的投资。任何国家针对被冻结的俄罗斯海外资产采取的任何行动，都将得到对等回应。俄乌战局也为美国大选不断制造话题和纷争。美国总统拜登做客一档访谈节目，猛烈抨击竞选对手特朗普，怒斥其有关美国没有义务保护盟友的想法简直是离谱。How the idea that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is inviting Vladimir Putin to invade Western countries is bizarre, absolutely bizarre, and it's totally against our interest. And by the way, I've known every major foreign leader for the longest time, and I know all these guys extremely well. They're scared to death what it means for them. For them, what it means if we walk away.特朗普本月10号在南卡罗来纳州一次集会上说，他会鼓励俄罗斯对任何不遵守国防开支准则的北约成员国做他们想做的任何事。拜登当即隔空回怼，称这些言论发出了危险且令人震惊的信号，不符合美国精神。
俄乌冲突已进入第3年，西方国家多种力量裹挟撕扯，战事僵持未决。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28号宣布，中国政府欧亚事务特别代表李辉将于3月2号起访问俄罗斯、欧盟总部、波兰、乌克兰、德国和法国，就推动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开展第2轮穿梭外交。毛宁表示，当前最紧迫的就是恢复和平，早一天开启和谈，损失就会减少1分。中方将继续发挥自身独特作用，开展穿梭外交，凝聚各方共识，为推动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贡献中国智慧。过去2年来，我们从未放弃劝和的努力，从未停下促谈的脚步。我们所做的一切都通往一个目标，那就是为止战凝聚共识，为和谈铺路搭桥。去年5月15号至28号，李辉作为中国政府欧亚事务特别代表，曾赴乌克兰、波兰、法国、德国、欧盟总部和俄罗斯访问。这是中方首次专门派团赴相关国家，就政治解决乌克兰危机开展外交工作。当地时间28号，日本东京电力公司福岛第1核电站核污染水第4轮排海启动。自去年8月至今，东电已经累计排放约23400吨核污染水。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指出，核污染水排海事关全人类健康、全球海洋环境和国际公共利益，日方应严肃对待国内外关切。昨天上午，日本东京电力公司开始福岛第1核电站核污染水第4轮排海，排放量约为7800吨，排放预计在3月中旬完成。同一天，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毛宁在例行记者会上回应称，日本罔顾国际社会的关切和反对，已擅自向海洋排放超过2.3万吨福岛核污染水，将污染风险转嫁给全世界，既不符合国际法，也极其不负责任。中方对此坚决反对，要求日方停止这一错误行为。日方所谓排海安全可靠的说辞，根本无法令国际社会信服。福岛核污染水排海事关全人类健康、全球海洋环境、国际公共利益。日方应当严肃对待国内外关切，本着负责任和建设性态度妥善处理。中方敦促日方全面配合，建立周边邻国等利益攸关方实质参与、独立有效的长期国际监测安排，防止核污染水排海造成不可挽回的后果。此前一天，在福岛县渔业协会相关人员会议上，与会者对东电的安全管理表示担忧。去年10月，福岛第1核电站发生核污染水溅射事故，导致工作人员被紧急送医。今年2月，核污染水处理装置发生泄漏事故，漏水量估计达到5.5吨，可能含铯、锶等放射性物质。去年8月，日本政府不顾国内以及国际社会的抗议和反对，单方面启动核污染水排海。东京电力公司在处理核污染水过程当中，还接连爆出安全事故，引发舆论的关注和谴责。近1个月时间以来，福岛第1核电站又接连发生人为因素导致的核污染水泄漏事故，充分暴露东京电力公司内部管理的混乱无序，日本政府监管不力。ALPS処理水の海洋放出は国と東京電力が責任を持ってやるべきことですので、そういった方々に対しても国と東京電力が責任を持ってしっかりと説明していくべきだというふうに考えています。本月6号，央视记者跟随外国记者团进入福岛第1核电站拍摄采访。东电公司负责人表示，他们正采取措施解决相关安全问题。而就在记者结束采访的第2天，东电公司又爆出核污染水从设备排气口泄漏事故，对周围土壤造成污染。经调查发现，泄漏是工作人员未关闭手动阀门所致。对此，日本媒体人士表示，种种事实表明，核污染水处理装置并不具有长期可靠性。事故の直後の事故処理の対応の中でもいろいろと考えられないようなミスをしてましたし、どんなに性能がいいものでも使い方間違えれば問題が起きますし、総合的に考えると東京電力の能力であるとか、福島第一の今の事故処理のやり方に関しては、疑問があります。
除了核污染水排放管理混乱不堪，日本朝野围绕执政党黑金丑闻的争论也仍在继续。据日本多家媒体报道，日本国会原定于28号就此事举行的政治伦理审查会被推迟。首相岸田文雄当天表示，将在29号以公开形式出席这一审查会。日本共同社指出，这意味着岸田文雄将成为日本首个在任期间出席国会政治伦理审查会的首相。去年11月，自民党爆出黑金丑闻，多个派阀为所属国会议员下达销售指标，要求他们出售政治筹款派对券，如果超过销售指标，多出的资金将以回扣形式返还给议员。这部分资金将不在派阀收支报告和议员政治资金收支报告上登记，从而成为不受监管的秘密资金。东京地方检察厅特搜部随后介入调查。214恶性撞船事件发生后，台湾方面刻意隐瞒事实真相、推卸责任，引起大陆各界强烈愤慨及岛内舆论的普遍质疑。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28号表示，将坚决维护同胞的合法权益，绝不允许此类事件再度发生。大陆方面保留采取进一步措施的权利，一切后果由台方承担。岛内舆论纷纷呼吁民进党当局公布真相，严惩相关责任人。国台办28号举行例行新闻发布会，深圳卫视记者在现场注意到，作为214恶性撞船事件以来首场线下记者会，两岸媒体高度关注。国台办发言人朱凤莲谴责，事件发生到现在半个月，民进党当局没有表达任何歉意。在事件真相方面，民进党当局隐瞒、撒谎、误导，前后矛盾，试图掩盖真相、推卸责任。岛内的一些政客和媒体罔顾事实，大放厥词，态度嚣张，毫无人性。我们将坚决维护同胞的合法权益，绝不允许此类事件再度发生。大陆方面保留采取一切措施的权利，一切后果由台湾承担。事件发生后，大陆派出红十字会陪同遇难渔民家属赴金门，多次与台海巡部门沟通，但得到的却是让家属寒心的回应。朱凤莲表示，台湾有关方面应切实拿出解决问题的诚意和善意，处理好善后事宜，避免进一步伤害两岸同胞感情。要让两岸民众有安全感，当务之急是台方拿出解决问题的诚意，尽快地公布事实真相，严惩相关责任人，向遇难者家属道歉，满足遇难者家属的合理诉求，切实杜绝此类事件。在回答深圳卫视有关海协会与海基会之间沟通联系的询问时，朱凤莲指出，只要民进党当局承认体现一个中国原则的9·2共识，两岸协商谈判的大门随时可以打开。通过今天的记者会，我最直观的感受是，国台办发言人不仅针对台湾方面214恶性撞船事件及其后续处理提出了批评，更重要的是向台湾当局展示了解决问题、恢复交流的可能路径，并强调了当务之急是台方拿出解决问题的诚意，尽快公布事实真相，向遇难者家属道歉，切实杜绝此类事件再度发生。214恶性撞船事件发生后，不仅台海巡部门处理方式备受批评，台海洋事务主管机构负责人管碧玲也因不断发表错误言论遭到岛内舆论指责。在没能给遇难人员家属和两岸同胞交代的情况下，管碧玲先是同一些台湾政客一起炒作所谓越界问题。有关言论被大陆反击后，他发文称，台海巡部门必须守护所谓限制水域，还搬出金门乡亲作为挡箭牌，引发当地民众不满。随后管碧玲又编造多个谎言，并宣称事件发生时没有录像，被广泛质疑。而他近日在社交媒体上的发言更是遭到岛内舆论炮轰，认为他失职，应当负政治责任。对此，朱凤莲在记者会批评管碧玲把处理214恶性撞船事件当成个人政治表演，性质非常恶劣。不仅对遇难者没有一句道歉，还对善后工作不断地设置障碍，极为冷血，为人不齿。奉劝这位女士将心比心，停止继续伤害遇难者家属，给遇难者家属和两岸同胞一个交代。岛内媒体注意到，国台办记者会在社交媒体上直播时，管碧玲本人账号被发现处于正在观看的状态。有台湾媒体认为，可见管碧玲对大陆说法颇为关心。有关事件调查的最新进展，岛内媒体披露，目前金门地检署已确定两船有碰撞事实，因而全案朝过失致死罪方向侦办。报道称，此案是否有刑责仍未定，但台海巡部门躲不过民事赔偿。而管碧玲也承认，在调查是否有过失致死罪，但又狡辩称不是故意。
是不是就是我们去撞他们的船是吗？绝对不是的，因为是过失嘛，就表示不是故意嘛。最后会不会造成过失致死，还是要侦查。岛内舆论批评管碧玲现在是赖不掉了，才改口服软，应该追究他的责任。你不碰撞很难翻覆了，你船上的创击痕迹很清楚啊，那你怎么赖呢？如果最后真的是过失致死的话，我觉得还要查。管碧玲的态度太奇怪了嘛，因为你作为一个主管，是不是下了政治命令，让第一线的海巡弟兄做了不当的执法？事件发生后，台湾海巡部门称，海巡舰艇当天未配备密录器，没有录像，引发巨大争议。台海军前舰长吕礼时披露，现在台海巡部门的岸基雷达是跟台防部门的联程系统连在一起，这些雷达的画面均有存档，因此录像不可能拿不出来。台军退役中将帅华明也表示，谁撞谁，军方的雷达航迹图一摊开来看，就能查出真相。飞机也可以用飞机的航迹图来判断敌人飞机的状况，飞机总比船要开得快，所以海上的航迹图不是不能判断，就看它当时的速度跟向量，当然可以判断。很多事情啊，政府捂着盖子不愿意讲。在此时此刻，你还要等法官来化解这样的一些矛盾跟误会吗？这显然民进党不是不能公布雷达图，而是不敢公布雷达图。截至目前，台海巡部门与遇难者家属代表团已经展开9次协商。有岛内媒体报道，第9次协商传出达成初步共识，针对大陆方面要求的公开道歉，可能改成书面道歉，其他部分包括慰抚金，则要继续协商。台湾各界呼吁民进党当局应该正面解决问题，公布真相，避免类似事件再次发生。他们要的是真相，没有人相信他没有录影，所以尽快的公布，这才是正道。都希望真相为和，因为了解真相才能够避免类似的事情再一次的发生，一定要有沟通的管道跟机制。据台湾媒体报道，2月27号，台湾首艘自造柴电潜艇海鲲号进行了下水测试，在场的岛内媒体大呼终于浮起来了。然而，海鲲号后续所需的核心设备要从多国采购，舆论指台湾所谓潜艇自造是一个笑话。海鲲号于26号下午出厂，从台船海昌厂内用多轮板车移至到中信8号浮动船坞。在此之前，排水量超过35000吨的中信8号浮坞，从25号起已经在海昌厂外待命。高雄港务局自26号16时起开始管制海昌厂周边港区水道及陆域，执行管制的警方并未干涉在周边陆域拍摄的媒体。尽管现场有层层铁质施工梯阻隔，但在场媒体仍然拍摄了不少海鲲号的细节。海鲲号采用了瑞典西约特兰级、哥特兰级类似的 X 型纬度，有明显的镰刀式7叶大侧斜螺旋桨。27号早上8点多，海鲲号抵达该船坞后，浮坞立刻进行注水。海鲲号在浮坞下沉后，缓缓利用自身浮力浮在水上，终于达成了所谓的正式下水。在场台媒连连惊呼：“浮起来了！”去年9月28号，海鲲号首次亮相并举行所谓预下水仪式，由蔡英文主持，但该艇的声呐、鱼雷发射管等重要部位均因保密原因被装饰覆盖。令人跌破眼镜的是，当时号称是下水，但潜艇仅仅是蜻蜓点水一般接触了一下水，被岛内网友群嘲为政治下水。海鲲号现在下水是因为这艘艇直到现在才真正具备下水条件嘛，也就是下水前应该装的设备和子系统呢，大致都装上了。但是呢，从特写照片也可以看出，海鲲号的建造工艺呢很糙，侧舷阵声纳罩呢和艇体贴合呢也不紧密，由此呢可以判断出台湾地区造潜艇的能力还是比较差的，这艘艇的性能呢也不会好到哪里去。民进党蔡英文当局2016年上台以来，怀着以武谋独的险恶用心，启动所谓潜舰自造计划，总投资4000亿新台币，期望第一阶段至2019年完成设计，2024年首艘原型舰下水，2025年形成战力。但该计划自启动以来屡屡受挫，先是与荷兰洽谈潜艇外壳专利碰壁，打算向日本购买封存潜艇又没了下文，还被爆出技术顾问是家位于直布罗陀的皮包公司，疑似与拉法叶军购贪污案有联系。根据岛内媒体的报道，台湾自制潜艇由台船负责总体建造，核心技术几乎全部来自外部，他们之间是否匹配，能否有效运作，一切都是未知数。再加上台湾从来没有建造潜艇的经验，近年来围绕这艘潜艇的争议声从来没有停止过。
分析指，这次海鲲号终于下水并浮了起来，这只是潜艇测试的第一步，后续还将面临多重考验。例如，下一步海鲲号将进入干船坞坐蹲，也就是待它在干船坞就位后，将干船坞内的水全数排出，确保潜艇固定在坞墩上，以准备进行后续安装。问题是，对于台船来说，坐蹲也不是那么容易的。2022年，台湾自制千吨级巡逻舰在坐蹲过程中3次因为舰体碰触边墩后严重倾斜，甚至导致螺旋叶受损。事实上，就算海鲲号完成基本的海上测试，它的真实作战性能仍远远无法得到保证。况且，蔡英文当局为了在下台前最后再捞一把所谓政绩，不负责任地推进潜艇的测试进程。潜艇未经充分测试，一旦出事，关系到的可就是数十名台军官兵的性命。台湾地区呢，只造个艇壳，就这也离不开外部的技术支持。但是呢，由于来源太杂，所以台湾地区的所谓自造潜艇先天就存在兼容性差的问题，不仅影响性能，而且对未来服役后的持续使用也会造成很大的影响。